上期视频我们分享了关税对股市的影响，那很多小伙伴问我们什么时候可以买房呢？对房市有什么样子影响呢？所以对房市有什么样子影响呢？我觉得关税它是不会直接影响房市的，但是它会影响利率，然后最后被影响房市，对不对？然后我们之前其实说过，关税它对利率有双重作用，一方面你加关税会增加通货膨胀，然后使得利率会继续保持个很高。我们那里说利率是那个美联储的那个利率，是影响所有事情的利率。但是另外一种情况是增加关税，增加这个经济危机的风险，然后使得总的这个利率反倒下降，因为需要通过低利率来刺激经济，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两种情况都是有可能发生的，但是我们目前为止看到的更多的是第二种情况，就是说可能会因为经济危机带来的这个风险降低利率。那但是像你上次视频说了，你说美国政府现在去做这个关税有很大一部分的目的其实是希望把利率带下来嘛。但是像前2周我们也看到利率并没有下来，就是那个10年国债的利率并没有下来，就是因为可能有一些持有美债的机构，他们正在卖美国的国债，为了可能不让美国政府达到他们的目的，或者就是把那个国债利率保持在一定的高度。所以说那到底哪个会赢呢？我觉得总体来讲，这个利率我觉得是会往下走的。短期之内，因为有一些事情它可能使得这个利率完完全全下不来，但是我觉得未来几个月，这个利率因为这个经济危机的风险的增高会慢慢下来的。这是我对利率这个走势的一个个人看法哈。个人看法，大家不要太相信，就是完全是个人看法。对，所以如果利率下跌，它就会使得我们平常说的那个房贷利率也下跌。其实房子这个市场，你可以很简单的看这个问题，就是一个需求与供应的关系，对不对？如果房贷利率下跌，那它的需求就可能会上涨。但是同样的，如果利率跌的话，它肯定是因为经济危机的风险，也有可能会有相对应的失业率的增高，对不对？可能买房子的人又没有那么多了，所以它的 demand 一方面又会下降。所以 demand 是上升还是下降，其实我们很难说，就是说一方面，对吧？有经济危机的影响，另外一方面你 mortgage interest rate 下来以后 demand 增加，特别是在过去2-3年，有很多买家其实是没有下手的，因为 mortgage interest rate 太高了。在这种情况下 demand 会什么样的走向？我个人认为其实这两股力量可能甚至都有可能会相互抵消，使得这个 demand 这个水平大致保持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 level。 所以你觉得房价不会有很大的变化吗？那就要看 supply 了，对不对？ demand 如果是差不多的话， supply 呢，我觉得 supply 其实变化也不会特别大。2008年次贷危机的时候，房子价格跌得一塌糊涂，是因为 supply 的大量增加。为什么 supply 会大量增加？是因为之前做那些 mortgage 的时候，他们没有看这个人可不可以还贷嘛，对不对？很多房子导致还不起贷，那些还不起贷的那些房子，大量的房子重新到那个市场上，提供了大量的 supply， 然后使得房子的价格狂跌。但实际上我们现在看见的情况是，就是市场上房子的 inventory 其实是一个相对来讲比较低的一个水平。你也可以想象到嘛，因为这个美联储过去2-3年都是在一个很高息的情况下，然后建房子这种 labor cost 都很高，所以其实 inventory level 其实一直都是一个很低的一个水平，相对于疫情之前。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就是说我们现在跟什么08年比买房子，其实考验你的那些 income 那些东西其实都难很多很多哈。所以我个人是看不到一个就是马上会发生的一个情况，使得这个市场上的供应大大增加的。房子的需求和供应在未来1年其实都会有一个大部分稳定的一个 level， 宏观来看。所以我个人觉得就是因为这种 demand 和 supply 的稳定，使得这个房子的价格不会有太大的变化。所以说即使是金融危机也不会导致房价的大跌。当然你要看这个金融危机有多大了，对不对？但是我觉得就是说像目前这样子的趋势，就是这种就业环境再加上整个这个经济给人的那个感觉，我觉得会发生的那个金融危机对房市的冲击是不会使得房子的价格有很大变化的。我觉得你买自住房的话，我觉得是不需要考虑时机的。看到一套还不错的自己喜欢的一个房子，价格合适就可以买，不要去说做太多的就是 financial 的一些思考，因为自住房是提高生活体验的，并不是说来以后用来赚钱的，是在投资那种出租房啊、投资房的时候，你是需要去考虑那些经济上的东西。
我想补充一点哈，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我个人觉得房子的价格不会有特别大的变化，是考虑美国整个这个市场的。我觉得局部的市场其实是有一定变化的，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在这个西雅图这个市场，对不对？一旦这个房贷利率降下来，再加上西雅图这种市场是由这种科技业啊，然后一些比较高端产业所支持的，对不对？而这些行业在过去几年确实也发展了很多，然后也有很多盈利，然后在这些市场里面也有很多人抱着现金在家里面做人，对，抱着现金没有去买这些房子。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来讲，如果一旦房贷利率掉下来，我觉得像这样子的市场，它增加的需求是要高于它房子的供应的，然后使得这种市场的价格可能会慢慢上调，都有可能，但是也说不定，对吧？一个很大的 recession， 然后很多科技公司又继续裁员，然后使得这个从科技业这个需求又减少呢，这也说不定。但是我是觉得从美国整体来看，房子的价格我觉得不会有很大的变化，局部的市场。像这种西雅图这样子的 market， 甚至会因为这个房贷的利率给减少，使得房子价格慢慢上升的。但是问题的关键是，我觉得如果你现在抱着现金的话，难道不应该进入股市更好一些吗？就是虽然我们两个分享过一个视频是股市对比房市，然后我们两个可能本人更喜欢房市一点，但是其实像今年这个情况，因为我们知道股市会往下跌，然后我们也知道非常可能明年股市会往回涨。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有现金的话，你在它跌的时候慢慢的放进去，然后在它涨的时候再把这个钱可以拿出来买房子，不是更好？我觉得你这个更多是从我们角度，对不对？我们 make sense， 因为我们已经有一套自己非常喜欢的房子，然后住在里面，然后我们在整个房地产投资的这个市场里面的 position 也挺高的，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就是说对于房市总的来讲，70%-80%是自住房，不是投资房。所以就是说，有很多过去2-3年觉得这个 interest rate 太高，然后没有花钱去买房子，这些人他们其实是想拥有一套自住房的。然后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一旦这个 mortgage rate 下来的话，我觉得他们更可能做的事情是优化那个去买一套房子，然后住在里面，而不是就是投资机会。当然这个也要看了，就是说跌成什么样子。但是我个人觉得是他们会优化这个买房的。那所以现在视频前小伙伴如果已经有自住房了，手上又抱了钱，你是推荐他们进股市还是房市呢？我觉得还是要因人而异的，对不对？那你这个就太假了，明明就是股市更好一点吗？我们是喜欢股市，对不对？我们是喜欢股市，因为我们在房地产里面已经有很实质性的投资了，对不对？你2个视频前说同样坐在这里说我们是喜欢房市嘛，对不对？我们喜欢房市，对对对，但是这个不矛盾，对不对？我们喜欢房市是从总的这个时间轴，然后全部的这个我们自己的资产分布角度。我们确实在房市上的投资会比股市上多很多，对不对？但是在这个时节，对于我们来讲，可能我们想增加一点股市里面的一些 position， 对不对？然后我们也觉得有很多很好的机会，所以我们会投资股市，这个不矛盾，对不对？但是大家就更加可能需要根据自己的判断来做这个投资嘛。所以你现在是想买房还是投资股票呢？你会买哪几个股票呢？欢迎在评论区下方跟我们留言分享。如果你对我们频道、对我们内容感兴趣的话，不要忘了订阅、点赞、开启小铃铛，并且把我们视频分享给你的好友。我们再次祝所有的小伙伴在这危难的时刻都能够发财。非常感谢你的观看，我们下期视频见了，拜拜。拜拜。